我们这时候跟大家讲脂肪的分解代谢。那么脂肪的分解代谢，那么职业医师、助理医师都要求大家掌握，重点掌握脂肪的动员以及贝塔氧化、酮体的生成和利用的意义啊，内容很多，希望大家过细听啊。第一个，我们看脂肪动员。你比如说一个人长得很胖，我要消耗这个脂肪减肥，那么首先要进行什么？脂肪动员。脂肪动员，脂肪的主要成分是甘油三酯，所以脂肪动员也生物化学上也把它叫做什么？甘油三酯水解，这就是脂肪动员。那么根据它的定义是什么意思？刚才我说了几个大胖子，脂肪细胞很多的这种甘油三酯，那么把它水解，这就脂肪动员。这是我们大白话跟你说的。那么按照生物化学这个定义呢，它就是储存在脂肪细胞中的这种脂肪甘油三酯，逐渐的被脂酶水解为游离脂酸和甘油。大家就可以看到脂肪动员的产物是什么？一个是游离脂酸，一个是什么？甘油，并且水解之后释放到血液，通过血液运送到各个组织进行利用，这就叫脂肪动员。所以脂肪动员是大家减肥的最好措施。好了，又怎么来进行脂肪动员？脂肪动员关键酶，希望大家给它记住，那么叫做激素敏感性甘油三酯酶，它简称 HSL。这个洋文代号大家要记住，有这个洋文代号出现，你还不知道。大家看看，甘油三酯就是我们脂肪怎么来动员？甘油三酯在 HSL 的左右下 ，HSL 左右下，也就是激素敏感性甘油三酯酶的左右下。水解游离释放出一个游离脂酸，加上甘油二酯。甘油三酯三个碳原子，释放一个脂肪酸出来，变成两个碳原子甘油二酯。两个主碳位的碳原子甘油二酯啊，在甘油二酯酶的作用下再次释放1分子的游离脂肪酸，加上甘油一酯，在甘油一酯酶的作用下再释放1分子游离脂酸，自己变成了甘油。所以我们刚才说了，甘油三酯的合成的原材料是什么？一个是甘油，3分子的游离脂酸。那么甘油三酯的分解呢，就把它水解下来嘛，把这3个游离的脂肪酸分子给游离下来，加上甘油。所以甘油的合成原材料一打什么？甘油和3分子的游离脂酸。甘油进行水解，也是脂肪动员的产物是什么？逆着过来嘛，就像那个逆反一样，那就是3分子的游离甘油加上1分子的3分子游离脂酸加上1分子甘油。所以你两个都背到了吧？两个都用于考大家，所以大家就不要记分了。好了，大家看看了，这3分子的游离脂酸干什么用？等一会我们讲的贝塔氧化就是贝塔氧化它嘛。脂肪酸的贝塔氧化就是这个游离脂肪酸，进行贝塔氧化，所以甘油水解为3分子游离甘油，主要用于贝塔氧化功能。那么甘油水解还有个另外一个产物就是甘油，这个游离的甘油，这游离的甘油怎么样？在肝肾糖甘油激酶的作用下，刚才我说了怎么样啊？转变生成303甘油，303甘油就是我们糖代谢的产物，糖亦是你中间代谢产物303甘油。所以进入了糖代谢，那你什么玩意儿都可以嘛，糖酵解也行，糖有氧氧化也行 ，OK， 你只要转成了303甘油，行了，这就是甘油的利用，肝肾肠甘油激酶的作用下。好，这个游离的甘油，大家注意，只能在肝肾肠的细胞中才有甘油激酶，你才能利用甘油。而我们刚才讲到的这个骨骼肌脂肪细胞，由于没有甘油激酶，那么它能不能利用这个甘油氧化来供应？不能。所以脂肪细胞只能它就不能利用甘油来氧化功能，这就是它的最主要的鸡蛋。好，同样的道理，那么肌肉也是这样，肌细胞。好了，这就是什么？脂肪动员。好了，脂肪动员刚才跟大家说了，它有个特异性的入口的酶，叫做 HSL， 就是激素敏感性甘油三酯酶。顾名思义，你跟你的中文历史都知道，叫做激素敏感性。也就是激素的很多激素能够调节这个酶的活性，这个关键酶的活性。好，有些能够促进脂肪动员的正性作用的，我们把它叫做脂解激素；有些能够抑制这个关键酶活性的，我们能够叫做什么？抗脂解激素。脂解激素能够促进脂肪动员有哪些？你看看，肾上腺素。胰高血糖中 ATTH、TRH 什么意思？大家看看记忆有个什么规律？都和升高血糖的激素是不是？这个升高血糖的激素当然就能脂解激素。肾上腺素、胰高血糖中 ATTH、TRH 都能升高血糖，所以叫做脂解激素。换之呢，抑制脂肪动员呢，就是血糖降低的这些激素，胰岛素前列腺1、2，这叫什么？
直接技术抗直接技术。大家注意了啊，这种题经常考。下列哪个是直接技术？下列哪个能够促进脂肪脂肪动员？下列哪个能够抑制脂肪动员？经常考这种试题，大家的话注意再注意。今年会不会在这考这种呢？下列哪一个不能够促进脂肪动员？下列哪一个不属于直接技术？说不定就要答胰岛素。所以像这种题大家注意再注意啊！考到了之后大家就把看了，这抄纲了没抄纲？你是背的时候看书不仔细，你没答对。好了，我们再来看看10年这个题目，大家看看。所以脂肪动员产物的是，脂肪动员产物我刚才说了，脂肪动员就是甘油三酯水解。甘油三酯在水解的过程中间有2个物质，一个是1/3游离脂肪酸，第二个是1/1甘油。所以它的动员产物，脂肪动员的产物应该答什么？答 A 甘油。第二个所以脂肪组织合成过程中，脂肪合成甘油三酯原料的是，脂肪组织就是个脂肪细胞嘛，和肝细胞合成甘油三酯是通过什么途径？甘油二酯途径。在甘油二酯途径的过程中，要用它的原材料是什么？3磷酸甘油，是不是？3磷酸甘油合成它的最重要的一个中间代谢产物磷脂酸，然后磷脂酸在支线互酶转移酶的作用下生成什么？1,2甘油二酯，然后再在一线互酶转移酶上再给它一个支线互酶，它变成了个甘油三酯，这就是甘油三酯合成，也就是甘油三酯合成通过什么途径？甘油二酯途径合成，它要个最重要的主要产物3磷酸甘油，所以答为 B。 大家只要掌握这种什么重点的代谢途径，那么一般这种题目都能答出来，所以正确答案为 B。 好了，我们再来看看13年这个试题，长期饥饿的时候摄入能量的主要来源是什么？大家注意啊，是长期饥饿。长期饥饿的时候，那么胖子就要变瘦。为什么胖子变瘦？因为脂肪动员脂肪动员的什么东西？就是动员的脂肪嘛。脂肪是什么东西？98%的都是甘油三酯，是不是？也就是主要能源来自于甘油三酯。所以长期饥饿的时候为什么消瘦呢？就是因为你脂肪被脂肪动员给干掉了，甘油三酯含量减少了，所以你就会消瘦。所以正确答案为1大家注意了，不要答 C 区了最用错的答案就是 C。 为什么？我们能量来源主要2个形式嘛，双动员供应系的，一个葡萄糖一个脂肪。假如你把这个答案答到 A、B、D 去了，证明你错的太远了，不是一般的错的远，那太远，那跟这个职业医师通过的水平要求10分远，所以大家容易错到 C。 大家注意，短期饥饿的时候是糖衣醇加强，所以答 C。 它是长期饥饿，那你就是答甘油三酯了，是不是？所以一定要给它分开。今年假如给这个题目改一下，短期饥饿体能主要来源是什么？葡萄糖。长期饥饿主要是什么？甘油三酯。超长期饥饿了，也就是最后皮包骨头快死了，那么连组织蛋白都要分解了，来自于组织蛋白。所以这个题他怎么问你就怎么答这个题应该长期饥饿应该答1。好了，我们看看第二个大的内容就是脂肪酸的分解。脂肪酸的分解重点要求大家掌握的是脂肪酸的贝塔氧化过程。我们刚才说了，脂肪酸的合成，你比如软脂酸的合成在哪儿合成呢？在包液中合成大家注意了。那么脂肪酸的分解呢，肯定不能在包液，那不是2个脂肪分在一块了，打烂仗了，所以它应该在哪儿？在线粒体中进行。所以大家注意这脂肪酸的分解，尤其是贝塔氧化主要在线粒体中进行。那么还有为什么一个包浆呢？因为脂肪酸在分解代谢之前一定要进行活化，它的第一步反应支线互酶的形成是在包浆中进行。所以只要你打脂肪分解，那么你要怎么打呢？前一步在包浆中进行，整个脂肪酸的贝塔氧化在线粒体中进行。好，这一个希望大家记住好了，我们首先看看它的这个步骤是什么。整个步骤基本上分为3步。第一，脂肪酸要活化，也就活化加上一个互酶上去，由原来的脂酸变成支线互酶。那么支线互酶是个长长的脂肪的长链，所以它不能够自由的通过线粒体内膜，必须要有一个酶的帮助。那么叫柔碱支线转移酶1的帮助，那么进入线粒体。第3个在线粒体内进行贝塔氧化，就是这3步脂肪酸的贝塔氧化。好，我们给它放了出来，大家看动画。第一步就是我们这平常所说的这种脂肪酸，你比如说软脂酸就16个碳原子，硬脂酸18个碳原子。希望大家把这个16个碳原子18个碳原子，考试是不会告诉你的，就是搞个软脂酸搞个硬脂酸。你要不知道几个碳原子你就拜拜了。
所以大家一定要给这个碳原子各手记住啊，16个碳原子，18个碳原子，分别要记住。好了，大家要注意了，第一步啊，大家注意了，就是脂肪酸，因为脂肪酸的生物活性不够，它不能够直接被贝塔氧化，也不能进入线粒体内部，所以这是个一定要给它一个什么活化。所谓活化，就是给它一个高能磷酸键，叫活化，它的能量在提高了嘛。好，给它个高能磷酸，谁给它的？叫做支线互酶，支线互酶，这支线的前面加个波折号，像个波浪号，这就是高能磷酸化合物。所以这个支线互酶啊，活化成它。大家注意了，脂肪酸在支线互酶合成酶，大家注意这个第一步反应，消耗1分之ATP，那么作用下变成的是 AMP， 那么作用下消耗1分之 ATP， 消耗两个高能磷酸键，那么生成支线互酶。支线互酶由于含有高能硫脂键，所以它是呢活泼性比脂肪酸要好。这个时候它就开始进线粒内膜了。支线互酶也是长长的一个脂肪酸链，它能不能自由的通过线粒内膜？不能，它也要包住，借助个梯子环墙过去。就这个院墙很高，我不能爬过去，我只好借助个梯子。这个梯子是个，这就是它的一个关键酶。脂肪酸分解代谢的关键酶就在这儿啊，不是它第一步的支线互酶合成酶，而是在这儿啊。大家注意这一步叫什么？叫做柔碱支线转移酶1。那么是不是有个2了？是有个2，在外膜的柔碱支线转移酶1，内膜的柔碱支线转移酶2。由于你不要考虑这么细，所以大家就只要记住这个1就行了。柔碱支线转移酶1。那么你是研究生考试，你要记住2；你是职业医师考试，我告诉你只记住1 ，OK 了。当然了，它的答案相同，搞个2了，跟你分享了，你只一个柔碱支线转移酶，完了，最后也不知道正确答案是哪一个。所以研究生考试他就这么这要求比较严。答案 A 这个的脂肪酸分解代谢的关键酶是哪个？答案 A 柔碱支线转移酶1，答案 B 柔碱支线转移酶2。傻了吧？假如今年你们职业医师也像研究这样考试你会不会知道？这不超纲啊！因为关键酶这是大家要去掌握的，所以大家一定要知道啊！我在这里只讲个支线转移酶1啊，大家就行了，直接柔碱支线转移酶1。在帮助之下，它就越过了这个线粒内膜，越过之去之后，这个酶啊解离出来，解离出来它还是支线互酶 A。好了，支线互酶在它的帮助之下就越过了线粒内膜，然后支线互酶这个时候就开始进行贝塔氧化。贝塔氧化，刚才我们讲的是吧？脂肪酸的合成是4步，贝塔氧化呢还是4步，好像这里2个是离反应，其实上不是。大家过细看啊，在脂酸合成的时候，那么是4步，这4步是吧？缩合、加氢、脱水再加氢。那么在脂肪酸分解代谢这个贝塔氧化的时候呢，也是4步啊。大家再继续看哪4步？这4步的反应分别是脱氢、加水、再脱氢、硫碱，这4步反应，这是个顺序，大家也不能忘记，这是个顺序，又是个经常考的它就是这样。脂肪分解代谢的，这个所谓贝塔氧化的这个顺序是什么？合成代谢这个顺序是什么？你看看2个，假如说你2个，一个是合成代谢，一个是分解代谢，一个是线粒内，一个是线粒外，你是不是很容易给它分解？都是4步。脂肪酸合成是缩合、加氢、脱水再加氢，你的这是脱氢再脱氢，所以两个刚刚是矛盾的，因为是一个是脂肪酸的合成，一个是脂肪酸的分解代谢，所以两个肯定是矛盾的，不一样。所以大家一定要给它对比着看一看，所以我就把它搞到一张幻灯片，尽管这个字小一点，大家不好看还是过细看，就是让大家一个整体的概念，不然讲完了，大家还不知道哪个跟哪个合成代谢跟分解代谢搞到一块了，那头都懵了，所以不让大家懵，就这样啊。好，脂肪酸那么在活化这个变成支线互酶，支线互酶在柔碱支线转移酶1的作用下帮助下，通过线粒内膜，然后进入线粒内。那么这个转移的过程，柔碱支线转移酶过程，那么就是在贝塔氧化的速度就受它控制，这就是它脂肪酸贝塔氧化的关键酶，就是柔碱支线转移酶1。好了，进入线粒内的支线互酶，经过贝塔氧化，永远的这4步循环，脱氢、加水、再脱氢、硫碱，这4步反应。大家注意，第一次脱下的氢由 FAD 接受，经过电子的传递产生 1.5 个 ATP。第2步再脱氢产生这个受氢体是 NAD， 那么是由 NAD 接受这个脱下的氢，由 NAD 接受经过 AD 的呼吸呢产生 2.5 个 ATP。
所以这个产能过程就这样来的。好了，大家再继续看呢。经过这4步反应，那么它就每一步反应，就生成了一个乙酰互酶，或比原来少2个碳原子，因为乙酰互酶是2个碳原子嘛，是吧？所以每经过一轮循环，贝塔氧化的每经过这种4步的每经过一轮循环，就生成什么1个分子的乙酰互酶，1个分子的2个碳的乙酰互酶，或比原来少2个碳原子的支酰互酶。也就是每转一圈丢2个碳原子，每转一圈丢2个碳原子，这个丢的2个碳原子干什么去了？合成乙酰互酶去了，就这个意思。所以跟我们这个脂肪酸的合成刚刚相反，脂肪酸的合成每经过这个缩合加氢再脱水再加氢这4步反应，那么是长2个碳原子上去。那么反过来贝塔氧化了，之前我们每经过这4步循环，那么就是少2个碳原子，它自己变成了比原来少2个碳原子的支酰互酶。所以大家想一想，假如我一个简单的这种什么软脂酸16个碳原子，大家想一想要经过几次这种循环呢？每一次少2个碳原子，这有16个碳原子，要经过几次循环？也对呀，我知道8次，2、8、16，错！我告诉你，为什么错？你经过7次了之后，这什么7次就是什么已经变成了乙酰互酶，还循环什么呢？直接进入3转循环了，是不是？就不经过这个循环了，所以它只能软脂酸的16个碳原子，只经过7次循环，7次循环的时候，就已经变成了乙酰互酶，还循环什么呢？不循环了。那它就已经变成了这个，所以大家注意2n 个碳原子，就2的 n 次方，2n 个碳原子2的2倍。那么碳原子经过几次循环呢？经过 n 减1次循环，16个碳原子，那么它那个得8减1得7次循环。所以大家千万记住，每次考试中考这些东西你稍微不注意错了吧？所以贝塔循环的时候，那么是每经过一次循环少2个碳原子做成了乙酰互酶，那么它自己比支酰互酶的比原来少了2个碳原子，就是2个碳原子，所以就不停地在这打圈圈。那么有2次脱氢的过程，分别有 FAD、NAD 结束，分别进入 FAD 负极链和 NAD 负极链，分别产生 1.5 个 ATP 和 2.5 个 ATP。那么答案就这么来的，所以大家注意再注意啊！好了，这些整个这个脂酸的贝塔氧化，把你的脂肪酸的合化第一步。把你的贝塔氧化都搞清楚了，这就是我们跟大家讲的脂酸的分解代谢的基本过程，就这样啊。好了，我们再来看看下面这个试题，大家看下列关于脂肪酸分解代谢的叙述，那么错误的是哪一个？答案 A， 贝塔氧化中的受氢体为 NAD 和 FAD， 是不是？第一次脱氢是 FAD 接受，第二次脱氢是 NAD 接受，所以它的受氢体分别是 FAD 和 NAD， 正确。答案 B，含16个碳质原子的软脂酸经过8次贝塔氧化，是不是？它是不是经常考的呀？所以应该是经过什么7次贝塔氧化，它就形成了乙酰互酶，不再循环了。所以正确哪个是错误的？ B 项是错误的。那么就是这个答案项，它会教你指出错误的吧？答案就 B。答案 C， 支酰互酶需要进入转运进入线粒体。你看看脂肪酸合化为支酰互酶，是不是要进入线粒体啊？在鞣碱支酰转运酶1的作用下进入线粒体，所以答案 C 正确。答案 D， 脂肪酸首先要活化生成脂肪酰互酶，是不是？是的。脂肪酸要进行氧化的话，首先第一步在支酰互酶合成酶的作用下消耗一部分子 ATP， 活化为支酰互酶，所以 D 正确。答案 B 1，贝塔氧化的步骤4步步骤，是不是要大家记住？你看，脱氢、加水、再脱氢、流解这4步循环的步骤，考了你吗？所以像这种东西都是大家解题的过程中应该掌握的一些重点内容，所以正确答案这一题为 B。这12年试题啊，这个贝塔氧化经常考你，所以希望大家引起注意。16年再次考贝塔氧化，大家看关于脂肪酸贝塔氧化错误的是，又要你找出错误的答案。答案 A， 酶系都存在线粒体中，正因为酶系都存在线粒体中，所以脂肪酸贝塔氧化必须在线粒中完成，不发生脱水。有没有脱水呀？大家看看，不仅没有脱水，而且是加水反应。那么有脱水的是哪一个啊？有脱水的是脂肪酸的合成，并不是脂肪酸的贝塔氧化。好，答案是需要有 FAD 和 NAD 为受氢体，所以那么这是贝塔氧化的这4步反应，加脱氢、加水、再脱氢、流解这4步反应。第一次脱氢由 FAD 接受，第二次脱氢由 NAD 接受，所以 FAD 和 NAD 那成为了脂肪酸贝塔氧化的受氢体。好，答案 D， 脂肪酸的合化是必须的步骤，脂肪酸的合化那么是第一步反应，当然是必须的步骤，
所以第一正确，那不正确的答案就是1了。哎，错误的答案就是1，是不是1？你看看，镁基是1的贝塔氧化产生2分子的乙酰五镁，产生几个分子的乙酰五镁？哎，1分子，是1分子比原来少1分子乙酰五和1分子比原来少2个碳原子的支线辅酶，就支线辅酶上面掉2个碳原子，每转一线掉2个碳原子，每转一线掉2个碳原子。你比如说转子上就是转7次，那么它自己生成了乙酰五镁，所以每一次是1个分子乙酰五镁。所以正确答案应该答1，因为1项是错误答案。好了，我们再来看看酮体的合成。大家注意，酮体的合成应该跟这个胆固醇的合成联系在一起。为什么呢？这两者都是很相像的。所以虽然在不同的地方讲，你们教材上不同的地方讲，但是我的讲义上在一个地方讲。这个酮体的合成，为什么？使大家对比着看一看，不然大家就忘记了，分析了。好了，我们再继续看。第一，两个的原材料是一样的，都是乙酰五镁。我们刚才跟大家说了，除了酮体的合成、胆固醇的合成，那么脂肪酸的合成原材料都属于乙酰五镁。大家记的时候就把这个3个地方都是乙酰五镁作为原材料，记得是个一块儿去，这都考过。第二个还原的部位，酮体是肝脏是它的特异性的器官，所以100%都在肝细胞的线粒体中进行。好了，大家注意了，这个像个小船一样的这就是我们所说的线粒体。大家注意了，线粒体内，那么酮体的生成是在线粒体中进行，100%都在线粒体。那么胆固醇的合成呢，跟它不在一个地方，不同的地方就在这内质网包液中进行，内质网中进行，所以一个在船上，一个在船下。所以酮体的合成要上船，胆固醇的合成要下船，在水里面包液中进行。好了，大家注意了，这个还原的部位胆固醇在肝脏、小肠都可以合成，以肝脏为主要，它不是100%的肝脏。关键酶，大家注意，酮体合成没有关键酶只有胆固醇合成有关键酶是 HMG 辅酶还原酶。这个酶是怎么产生的？等一会我再下一张幻灯片跟大家具体的讲你记住了，它的关键酶是 HMG 辅酶 A 还原酶。好了，这是它的关键酶。转化途径也不一样的，酮体在肝细胞内的线粒体中合成，那么酮体它不能够被肝细胞所氧化，必须在肝外氧化，所以酮体的合成那是肝内合成，肝外氧化过程。胆固醇呢，大家注意了，它主要的转化途径是合成胆汁酸，占50%合成胆汁酸。第二个合成类固醇激素，也就是我们说的幸福激素。第三个气腔脱氢胆固醇，要照射紫外线之后形成的，所以这就是胆固醇的来路去路。两者之间很相像，所以我就用个表格跟大家归纳总结这儿。讲义上面有，大家对这个表格好好的记一记，这些表格列出来的东西都是参考的，所以大家一定要给它记得很清楚，这样对比的记一记。好了，我们看看酮体的合成跟胆固醇的合成究竟有什么相似的地方。大家注意，前半部分相似的，后半部分不一样。我给它对比着看一看，大家都知道，不怕货不货是货，就怕货比货。一看，一对比，大家就记得很深刻，这样就不用混淆了。虽然教材上不在一个地方讲，但是我希望大家复习之后在一个地方复习，这样大家就这么好看。好了，我们再来看看呢。不论是酮体的合成、胆固醇的合成，那么它的原材料都是一样的，都是乙酰辅酶，原材料是相同的，只不过乙酰辅酶来的途径不一样而已。那么下面的这几步，前半部分，无论是酮体的合成还是胆固醇的合成，前半部分都是一样的，也就是从乙酰辅酶到这 HM 辅酶，那么这里都是一样的。好了，我们看看乙酰辅酶。那么乙酰辅酶2分子的乙酰辅酶在肝内，我们不是说肝内合成酮体吗？肝内乙酰辅酶硫解酶，大家注意不是硫基酶，是硫解酶的注意一下，在肝脏内、肝细胞内，硫解酶的注意一下，那么把它硫解，说和就是什么？2分子乙酰辅酶2个，就是说和就是那4个碳原子，是不是4个碳原子就变成了乙酰辅酶？所以2分子乙酰辅酶说和之后。变成了乙酰辅酶，那么乙酰辅酶在 HMG 辅酶合成酶的注意一下，也叫合酶 ，HMG 辅酶合酶或者合成酶，记住一下，合成当然这个合成酶当然合成的是 HMG 辅酶 ，HMG 辅酶，那么希望大家给这洋文记住，大多数考试时候它不会出这个很长的这个中文，叫做羟甲基戊单酰辅酶，很长吧？
所以老师总是写这个 HMG 辅酶，那么你就知道是 HMG 辅酶就 OK 了。那么大家羟甲基523单烯辅酶啊，在它的合成酶的作用下合成生成这个物质。好了，从乙酰辅酶开始，这个原材料开始，一直到这一步 ，HMG 们辅酶啊都是一样的，不论是酮体的合成，那么胆固醇的合成，这前面的第一步都是一样的，不一样的地方在哪儿？这前面的不一样的地方，在乙酰辅酶的来源，这个原材料的来源不一样。大家看看啊，抬头看啊，这个是经常考到的。假如乙酰辅酶这个是来源于脂肪酸的贝塔氧化，那么这主要用于酮体的合成。假如这个乙酰辅酶来自于三大营养物质代谢产生的这种乙酰辅酶，葡萄糖、氨基酸、脂肪酸代谢，大家看看三大物质代谢的最终成果都是来源于什么？都是起源一个都是最后归纳为作为一个中间代谢产物，怎么样？乙酰辅酶，然后乙酰辅酶你看代谢的时候都进入三酸循环氧化，所以这个三大营养物质的共同焦点产物是什么？乙酰辅酶。所以大家注意了，假如这个题干给你的是脂肪酸的贝塔氧化，脂肪酸贝塔氧化的时候，我认为每经过一次贝塔氧化产生一分子乙酰辅酶，是不是大量的？你个一个软质三角经过7次贝塔氧化产生什么？8分子的乙酰辅酶，216嘛，8分子乙酰辅酶，你想想要产生多少的这种贝塔氧化要产生多少乙酰辅酶啊？所以脂肪酸的贝塔氧化造成了乙酰辅酶的堆积，大量贝塔氧化的时候产生乙酰辅酶，主要产生什么？主要由于酮体的合成。换之，假如葡萄糖代谢与氨基酸代谢、脂肪酸代谢，包括脂肪酸贝塔氧化，那么它主要用于什么？胆固醇的合成啊。所以这个前面的这个途径尽管相同的，但是乙酰辅酶的来源不一样，那么它合成的物质就不一样。假如脂肪酸贝塔氧化的大量脂肪动员的合成的乙酰辅酶主要由于酮体的合成。换之，假如是葡萄糖、氨基酸、脂肪酸代谢来自这种少量的乙酰辅酶主要由于胆固醇的代谢，胆固醇的合成。所以这一部分是不一样的，所以它既有相同的地方，都是从乙酰辅酶说2分子乙酰辅酶所合成为乙酰辅酶，在这乙酰辅酶基再加 HMG 辅酶基合酶的作用下合成 HMG 辅酶。那么这一部分在酮体的合成、胆固醇的合成，那么都是一样的。好，大家再继续往下看。那么到下面为止 ，HMG 辅酶后面的为什么不同？大家再继续看，先看胆固醇的合成。好了 ，HMG 辅酶在 HMG 辅酶还原酶的作用下，经过经过反应，那么生成甲羟53，经过多步反应变成胆固醇27碳的胆固醇。大家注意，这多步反应要不要记？不要去大家记，你只记住多步反应。究竟这到这里有多少步反应？哎，不要看，太复杂。我们学的第一版教材，83年我们学的第一版教材，这个地方讲了2页纸，那个分子式啊。密密麻麻的，最后嫌这个地方太难了，7万8万节就给这个地方干掉了、删掉了。所以经过多步反应，哪多步反应你不去管它。所以大家只要记住 ，HMG 辅酶在 HMG 辅酶还原酶的这样还原成胆固醇 ，OK 了，这一句话就行了。考你这个东西，第一，胆固醇合成的原材料，中间的最重要产物是什么 ？HMG 辅酶。那么它的关键酶是什么？HMG 辅酶还原酶啊，最终被合成胆固醇。这就是大家要记住这几句话啊，这个知识点 OK 了。应付考试，不论是研究的考试还是职业考试、助理考试足够了，所以大家记住这个就行了。好了，大家注意了，在 HMG 辅酶裂解酶的作用下，因为 HMG 辅酶是什么？6个碳原子，C6 6个碳原子物质。乙酰乙酸几个碳原子？4个碳原子，所以它是在裂解酶的作用下把它裂开，6个碳原子，一个分为2，一个分为4，那么就变成了乙酰乙酸。乙酰乙酸这是酮体的最重要的成分，酮体的成分有3个，那么最重要成分占80%到75%的，那么75%到80%就是乙酰乙酸。好，这是第一个酮体的最重要的成分，乙酰乙酸最重要的成分出来了啊，在 HMG 辅酶裂解酶的作用下变成乙酰乙酸。好了，乙酰乙酸大家注意了，在乙酰乙酸脱羧酶的作用下，所谓脱羧就是消死，干掉一个碳原子，丢失一个碳原子脱羧，脱出二氧化碳，那么就有4个碳原子的乙酰乙酸变成了什么？3个碳原子的并酮，
大家注意，这里是丙酮，不是丙酮酸，大家记得很清楚的就是丙酮酸，所以他经常把这个东西搞混。丙酮不是丙酮酸，一定要注意再注意啊！提醒大家注意，考试如果就涉及大项就这，把这个丙酮偷偷的换成丙酮酸，你问哪个？你稍微读书不仔细，错了。好了，这是第二个少量的这个酮体的成分啊，第二个酮体的类型丙酮。第三个，那么乙酰乙酸在贝塔羟磷酸脱氢酶的作用下，脱下的氢由 NAD 接受，自己变成了贝塔羟磷酸。那么这是第二种酮体的成分。所以酮体大家注意了，最重要的成分就是它了，占 80%。这个基本上占 20%，这个1%以下。所以最主要的成分大家注意了，只要它的酮体，乙酰乙酸最主要的成分，贝塔羟磷酸最次要成分，丙酮呢基本上忽略不计，极少量微量。所以这就是酮体。这三种物质啊，大家注意，这三种物质这就是酮体。所以它经常考虑酮体的主要成分是什么？打乙酰乙酸、贝塔羟磷酸加上丙酮，大家注意千万不要打丙酮酸。丙酮酸是我们糖代谢里面讲的，这是丙酮，不是丙酮酸。好了，催化这两个酶，你说要不要记啊？研究生我要大家记，这些意思你也不记了，这些意思不会考得这么细致，你就知道啊。首先穿的乙酰乙酸脱去一个碳原子，变成3个碳原子丙酮，在脱氢酶的时候脱下一个氢，自己变成了贝塔羟磷酸，这三种物质就共同构成了酮体。好了，在这个酮体的合成中间，大家有看到前半部分一直从乙酰辅酶到 HMG 辅酶，这一个阶段，这酮体的合成和胆固醇合成都是相同的，包括合成 HMG 辅酶的这个酶都是 HMG 辅酶合酶，但是从 HMG 辅酶开始就不一样了。HMG 辅酶在 HMG 辅酶还原酶的作用下，最终生成什么？胆固醇。所以成为胆固醇合成的关键酶，所以胆固醇合成的调节就是调节这个关键酶 HMG 辅酶还原酶。那 HMG 辅酶基辅酶在裂解酶的作用下，有6个碳原子裂解4个碳原子，那么叫做裂解酶的作用下成为酮体合成的酶。大家注意，看到我的口气啊，不是关键酶，因为很多教材上说这个什么酮体合成有关键酶，没有这种说法啊。从第1版到第8版教材，酮体合成都没有关键酶之说。就是酮体合成生成的酶，不是关键酶，所以大家一定要注意再注意。这就是 HMG 辅酶基裂解酶的作用下变成酮体，所以大家从这个图上面就完完全全可以看出 HMG 辅酶合成酶、还原酶、裂解酶之间的区别。合成酶是它的尚未催化的这个酶，叫 HMG 辅酶基合成酶的作用下变成 HMG 辅酶，在裂解酶的作用下裂解为酮体，在还原酶的作用下生成胆固醇，所以这样就把它什么胆固醇的合成和酮体的合成一定既有区别也有联系，大家一定要把这个图印在脑海中。这个图是大家答题的关键中的关键。你把这个图印在脑海中了，怎么样啊？酮体的合成和胆固醇合成这方面的题基本上都在这个图形里面跟大家小题了，还要大家注意的抬头看一看。来自于乙酰辅酶这个是不一样的，你要打酮体的合成，这个乙酰辅酶常常来自脂酸的贝塔氧化，你要打胆固醇合成，在3大异样物质产生少量的乙酰辅酶都可以用胆固醇的合成。所以那么这个图就给大家讲到这儿啊，大家要利用这个图去解题啊，一定要注意再注意。好了，我们再来看看16年这个试题，大家看看饥饿时能通过分解代谢产生酮体的物质是什么？我们跟大家说，谈的酮体它主要原材料来自哪儿？来自乙酰辅酶，而乙酰辅酶又主要是来自哪儿？来自脂肪酸的贝塔氧化。所以那么能够通过分解代谢产生酮体的物质应该打谁啊？打脂肪酸吗？打 B 嘛。所以这个题是不是出的很隐含？所以近几年呢，为了加大试题难度，它越来越隐含。原来出嘛就是这样，不是酮体合成的原材料是什么？你打个乙酰辅酶就行了。现在呢，还只要你在乙酰辅酶怎么来的？所以大家千万不要打 E， 不要打 C 去了。氨基酸、葡萄糖代谢产生的乙酰辅酶主要用于胆固醇的合成，而脂肪酸贝塔氧化产生大量的乙酰辅酶主要用于酮体的生成。所以我也可以这样处理，我是从我的脂肪动员加强的时候，会导致什么后果？酮体生成增加。脂肪动员加强就是脂肪酸的甘油三酯分解代谢加强。那么就是由你脂肪酸增多，由你脂肪酸也增多，贝塔氧化加强，贝塔氧化加强，当然乙酰辅酶增多，乙酰辅酶增多，当然酮体怎么就增多了。
所以这就是大家什么要掌握的知识点。这种知识点大家什么要灵活应用到解题中间去。好了，我们再来看看下面这个题，这个题比较简单啊。胆固醇合成的谢素酶是什么？HG 辅酶还原酶啊，大家注意了，这里有个 A、B、C 一定要给你区分。HMG 辅酶合酶是合成 HM 辅酶的，裂解酶是合成酮体的，还原酶是合成胆固醇的，所以胆固醇合成关键酶单位 C， 这考过很多次啊，希望大家引起注意。好了，我们再来看看15年考的这种试题，大家再继续看啊。生成酮体的中间反应是什么？生成酮体，那么酮体的中间原材料是什么？乙酰辅酶。2分子的乙酰辅酶第一步反应就是它了，2分子乙酰辅酶缩合成乙酰辅酶，所以第一步中间反应就是乙酰辅酶的缩合，所以正确答案应该答什么？答 B， 所以就出来了吗？好了，我们再来看三衰循环中乙酰辅酶朝酰乙酸来源是什么？三衰循环中朝酰乙酸怎么来的？我这堂医生是不是跟他讲过？大家看看这个丙酮酸，经过丙酮羧化酶生成朝酰乙酸，那么朝酰乙酸在磷酸烯醇丙酮酸唑基酶的作用下转变生成磷酸烯醇丙酮酸，是不是？在堂医生的这个就跟他讲过，跨越能张力第3步就跟他讲过吧。好，这个一些朝酰乙酸主要来自于这儿啊，来自于哪儿啊？丙酮酸羧化酶在它的羧化之后，所以羧化就加上一个碳原子吧，所以是由原来3个碳原子丙酮酸变成4个碳原子朝酰乙酸，所以催化这个反应是丙酮酸羧化酶，因此这个过程就叫做丙酮的羧化，因此答案应该答什么？答 A。 你看看现在的题目考的并不简单啊，像这种题目难度已经达到了考研究生的地步，所以大家这是什么？复习个职业意识、助力意识。你看复习生化本来就难以懂，假如你平时是这个化学学的不好，在大学里面生物化学学的不好，那么你这时候花2个月的时间，估计你把这个生化书还没看懂。但是它考这个题目并不简单，所以投入和产出物质正比啊，一个科目之一就是生物化学。好了，我们再来看看17年又考这种三衰循环的中间代谢产物是什么？我跟大家说过，三衰循环9种中间代谢产物，又要大家把这个名称背一背，里面有什么？你到这答案中找，5个答案中找出谁呀？找出 C， 呋泊酰辅酶，是不是？答案为 C。 好了，我们再来看看啊，第2个题目，水解脱去辅酶生成的酮体的物质是什么？它就是考你酮体合成的过程，是不是？大家看看整个酮体合成过程，我们刚才已经详细跟大家讲了，2分子乙酰辅酶缩合成乙酰辅酶，含氧辅酶没有？第一步含氧辅酶，分原材料就含氧辅酶，第2个缩合之后还是含氧辅酶，是不是？乙酰辅酶在 HMG 辅酶合成酶的作用下合成 HMG 辅酶，上面有没有辅酶啊？还是有辅酶。第3步反应还是辅酶，第4步反应就没有了。在 HM 辅酶基裂解酶的作用下，你看看变成了乙酰乙酸这种酮体，你看看有没有辅酶啊？没有。所以哪一种物质脱去这个辅酶这个生成酮体啊？当然是 HMG 辅酶了。脱去这个辅酶就变成了酮体乙酰乙酸，所以正确答案应该答1。你看看它就是考你这个循环，你看看稍微不注意你也不容易作答，所以你看看这个代谢途径必须要你搞得很清楚，你才会答到这种题目。你看看越考越难了，这是17年考试这种题目，越接近年份近的啊，越紧挨着现在这些试题越难，越老旧的题目越简单，都是这样。所以你还不通过，你今年不考过，我告诉你越来越难。这一次考试水平只有越来越难了，你今年不通过，明年还不能通过。所以大家都知道当医生的必须拿到执照，你不是无证行医，跟街上的那些莆田系的队伍有什么差别吗？没有什么差别。所以大家一定要活化，一定要赶快用力，少谈点盟友，少约点会，少玩一下，争取这个职业医师证，把这1年给拿到啊。好了，我们再来看看酮体的分解。刚才我们讲了酮体的合成，那么酮体的分解就怎么来利用酮体功能，这就叫酮体的分解。好了，大家注意，肝细胞、心肾脑骨骼肌细胞是不一样的，为什么？大家看看酮体是怎么进行分解的。这怎么分解？大家可看到了，就这3种物质怎么来分解的：乙酰乙酸、贝塔羟磷酸、丙酮。所以关于酮体分解讲的最详细的应该是乙酰乙酸的代谢，为什么？它的量是最大的，基本上占75%到80%。第2个一带而过的就是什么？
大约占20%左右的贝塔羟磷酸。那么丙酮的量，你们书上只有一句话，记住了，量极微，经会呼出，就这就完了。所以你再查哪儿化学化成生是怎么呼出的都不讲了。为什么碳太少了，不到1%？所以这3种物质大家重点掌握的啊，第一种物质乙酰乙酸，第二个次要掌握的贝塔羟磷酸。那么丙酮就知道它的量很少，从呼吸中会排出 ，OK 了就完了。好，整个酮体的利用就分解利用就这。好，怎么来分解利用呢？我们先看第一步。整个这个酮体利用，大家看看啊，这个动画，这刚刚我这个动画啊，过去看这个动画在这儿，贝塔羟磷酸，那么可以返回到哪儿去啊？乙酰乙酸中间去，也就是说，乙酰乙酸在贝塔羟磷的脱氢酶的作用下转变成贝塔羟磷酸，那么是个可逆反应。它假如在它的催化下也可以回去，可逆回去乙酰乙酸。所以这3种啊酮体的成分里面有2种是可逆的反应。那么2种的可逆反应嘛，那贝塔羟磷酸假设要你去跟你散这个酮体氧化，怎么化学？第一步就是贝塔脱氢酶催化转变生成乙酰乙酸。就完了，是不是？好了，大家注意啊，乙酰乙酸又怎么来进行转变呢？大家注意了，你看看乙酰乙酸要回到哪儿去啊？乙酰乙湖酶和 AF 回去。好了，大家注意了，催化这个酶有2个主要的酶啊，大家注意了，左边的这个酶，最右边这个酶是次要的酶，主要这个酶是琥珀酰湖酶转流酶，在哪儿有？大家看看啊，在哪儿有？在心脑肾骨骼肌中都有琥珀酰湖酶转流酶。那么在它的催化下变成乙酰乙酸，变成乙酰乙酰湖酶，就加上一个湖酶，这个湖酶来自哪儿啊？琥珀酰湖酶转流酶的催化，它这上面有个湖酶，写了一个湖酶，所以给一个乙酰乙酸，它自己就变成了乙酰湖酶，这是最重要的。好了，大家注意了，只记住你在这儿，你说脑筋有限，何老师我真记不住，但是你记住是这一个，因为这是利用酮体分解的关键酶，就是它了，琥珀酰湖酶转流酶，它最重要的。那么还有少数的心脑肾的组织中间还有一种量比较少的，活性比较低的，利用酮体的酶是个什么？乙酰硫基酶啊，就这一个乙酰硫基酶，就是这一个啊。好，大家注意，在它的作用下，乙酰乙酸也可以转变生成乙酰乙湖酶。不过在你们的考试中间啊，大家注意，在研究生考试中间经常出现这个乙酰硫基酶，在你们考试中间很少出现这个乙酰硫基酶。你们考试中间出的最多的就是这最重要的那个酶，琥珀酰湖酶转流酶。所以，那么就转变生成酮体就转变生成了乙酰湖酶。乙酰湖酶，大家再继续往上看啊，看这个动画，在肝外。乙酰湖酶硫解酶的作用下，那么转变是拆开，把这拆开成什么2分之乙酰湖酶。好了，到了乙酰湖酶，这没有我们说的了，进入三酸循环进行氧化，这谁都会。只要你三酸循环掌握了，那谁都会。所以这就整个酮体利用。好，大家可以看一看啊，这一边这是肝内。所以肝内的乙酰湖酶硫解酶是用于酮体的合成，肝外的乙酰湖酶硫解酶呢，是由酮体的分解。由于肝细胞缺乏利用酮体的酶，哪个酶啊？这个酶，琥珀酰湖酶转流酶，所以肝细胞不能够利用酮体功能。但是肝外的这些细胞，心脑肾骨骼肌细胞具有高度活性的琥珀酰湖酶转流酶，所以能够利用酮体的功能。所以它也经常出现这种题目。他说假如这个人先天缺乏琥珀酰湖酶转流酶，那么会导致什么后果？导致大量的酮体堆积，导致酮血症。酮血症来历就这了，琥珀酰湖酶转流酶的缺乏。所以他也可以这样说，肝细胞不能够利用酮体功能，是因为缺乏下了哪种酶？你打琥珀酰湖酶转流酶。所以都可以这样出题，因此大家注意再注意啊。所以大家从这里可以看到了，肝细胞是什么？酮体是肝内合成，因为它肝内有乙酰湖酶硫解酶。肝外是吧？利用酮体是肝内合成，肝外利用。为什么？因为肝细胞没有利用酮体的酶，琥珀酰湖酶转流酶就 OK 了，你就给它记住了，是不是？好了，大家注意了，这就是酮体的合成和分解代谢。因为经常考，我就跟大家讲的比较详细，所以大家注意再注意啊。好了，我们在最后看一个酮体，极少量的丙酮酸怎么样啊？
仅会呼出，这就是它整个通体的理由。完了，是不是？所以大家注意3种通体的成分，最重要3种成分：乙酰乙酸、贝塔，羟基酸是通过化学反应来利用通体，而再后一种呢，极少量丙酮就会呼出，根本上没利用，丢失掉了。这3种物质怎么代谢的大家应该搞清楚，这就是通体的分解利用。好了，大家看看他09年这个试题，先天性缺乏湖北腺、湖北转氨酶的患者，那么他就不能利用通体，那么造成通体在他体内大量的堆积，所以长期摄入低糖膳食，那么将是产生的代谢障碍，打什么酮血症嘛，是不是？这大家就知道了。所以答案 A 的来历就这样。好了，我们再来看看通体生成的意义。为什么在体内要生成通体？通体是脂肪酸在肝脏代谢的中间代谢产物，是用利用乙酰互酶合成的，是肝脏输出能源的一种形式。所以肝脏合成通体，它不是白白的合成的，它是利用你的能源物质。好了，第二种情况下，在正常情况下，脑组织只能拥有葡萄糖功能，并且是葡萄糖的糖酵解功能。但是假如长期饥饿，糖供应不足的时候，这个脑细胞它不能死掉啊，这时候怎么样啊？到了最后绝望的关头，那么这有什么？利用通体功能。所以通体功能是在什么？在高危病人快死的时候，长期饥饿的时候，它没有功能能量的时候，那么它用通体功能。但是只要你有葡萄糖，它还是运用这个清洁能源葡萄糖功能。好了，第3个就是正常情况下，血中有少量的通体大家注意，我们血中你去查，正常人都有少量通体，但是在饥饿、糖尿病、高脂饮食这些时候，由于怎么样葡萄糖的氧化减少，这时候葡萄糖氧化一减少，功能就少了，那么我们人体是双重能源供应，那么脂肪分解呢就要稍微加强，保证人体的能量供应呢。所以脂肪加强的是脂肪动员加强的时候，就会产生大量的乙酰互酶。那么这种乙酰互酶，我刚才来了，跟大家说了，脂肪贝塔氧化脂肪动员的时候，产生的这种乙酰互酶多了，主要由于什么？酮体的合成。那么这个时候就会导致酮体在体内大量堆积，甚至导致酮血症。所以酮血症产生的原因主要是什么？葡萄糖的利用障碍，包括糖供应不足，葡萄糖利用障碍吧，包括长期饥饿的时候，葡萄糖都利用完了，长期饥饿的主要能源供应物质是什么？是甘油三酯吗？就是脂肪动员吗？所以这个时候会产生酮血症，就这个的酮症的原因就这儿。好了，这就是通体生成意义。好了，我们看看13年这个试题，大家再继续看。体内脂肪大量动员时，乙酰互酶，肝脏的乙酰互酶主要生成什么物质？大家看看这脂肪动员，大量动员的时候，那么脂肪酸贝塔氧化就要加强，大量的乙酰互酶产生，而脂肪酸贝塔氧化产生乙酰互酶主要用于合成什么？合成酮体。所以这个酮体的合成就会加强，因此正确答案应该答 B 就完了，是不是？所以大家考虑这个乙酰互酶的来源。好了，我们再来看15年这个试题，饥饿时能量分解代谢主要产生酮体的物质是什么？我刚才说了，当饥饿的时候，长期一饥饿，你想一想你的葡萄糖是不是消耗殆尽？你比如我们肝糖原，只是半天就消耗完了。所以我们糖原消耗完了，葡萄糖假如消耗完了，我的血糖就会降低。在这种情况下，长期饥饿，那么这时候主要用脂肪动员来供应能量。当脂肪动员大量供给的时候，就会产生什么？酮体。所以饥饿的时候能够通过代谢产生酮体的物质，打什么？打脂肪酸，是不是？答案为 B 嘛。所以这个题就出来了答 B。大家不要打葡萄糖葡萄糖分解产生乙酰互酶主要用于胆固醇的合成。氨基酸也不要打 C， 氨基酸代谢产生乙酰互酶也是用于胆固醇的合成。所以这两者不要混为一谈所以正确答案应该答 B 这个。好了，我们再来看看07年这个试题，关于酮体的描述，哪一项答案是错误的？哪一项答案错误的？答案 A， 酮体包括乙酰乙酸、贝塔羟基酸或丙酮，对不对？对。大家注意，假如把这个加个3字丙酮酸，那就错了。所以有几年考试他总是把这个丙酮改成个酸，哪个错就这项是错误的，这个还是搞对了大家因此一定要把这个酮体是丙酮而不是丙酮酸区分开来，这是大家关键好了，答案 B， 合成的原材料是丙酮酸氧化形成的乙酰互酶，是不是丙酮酸氧化形成的乙酰互酶？不是，是贝塔氧化生成的乙酰互酶。
丙酮的氧化生成的乙酰微是哪儿来的？是糖代谢来的。糖代谢经丙酮酸产生乙酰微，主要用于说胆固醇的合成，而不是酮体合成。所以，那么这又出来了，又是我跟大家讲的答案项，就这样错了，答案我比错了。好了，答案 C， 只能在线粒体内生成，酮体100%都在线粒体生成，并且肝脏的线粒体。那么在肝外组织，酮体只能氧化功能，所以酮体是肝内合成，肝外氧化。肝内合成在线粒中合成，所以 C、D 项都正确。好，答案一，酮体是肝输出能量的一种形式，我刚才说了，它不是无缘无故生成的，都是酮体利用酮体的一种形式，所以答案一项也正确。因此哪项是错误的？ B 项是错误的，正确答案就是 B 了。